大哥。别动，你就在这好好躺着，你反正也没家了，这就是你的家，哥挣钱养活你啊。大哥，我对不起你。没事儿，我昨天咬你了。不怕，哥皮厚。哥，快点推车去。好嘞，你放心，好好躺着，看我怎么收拾花大少啊。走，别动啊。快点快点，快点快点，就是上坡了，别不大了，我找人帮帮忙吧。是啊，快热了。别慌别慌啊，等一会儿啊。咱们今天先说好了，三个钱一车，不推拉倒。太少了，五钱。什么？三个钱？你也太拿人不当人了吧？五个钱，爱推不推，就三个钱，不推我领导人了。他娘的，俺要挣钱养活俺娘，你要不给钱，俺把俺娘背到你家去吃饭。八个钱，少一个都不行。嘿，你还来劲儿了？昨天的事还没找你算账呢。八个钱，你想钱想疯了？我是想钱，但是我没疯，给不给？我告诉你。三条腿的马不好找，两条腿的人有的是，你不推有的是人，哪凉快哪待着去。什么？这可是你说的。孩子们闪开。闪开。你让我哪凉快在哪待着啊，我就在这儿。哎，怎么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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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，我觉得天底下就这儿凉快。哎，你这人怎么不讲道理啊？我怎么不讲道理了？这路又不是你们家开的，你能来我就不能来。我跟你说啊，好狗不挡道。你骂我？谁是好狗？你骂我是狗？好好好好，我更不起来了。好好好好好，你不起来是吧？一会儿你想起来还起不来了。你少来吓唬我。好，你狠你狠。少爷，运盐的车队回来了？还没到。怎么搞的？以前这个时候该到城边了。兴许是太阳太毒，推车走不动。赶快去催。是。老大，这小子诚心讹人，别跟他啰嗦了啊！咱们揍他。兄弟，你可知道，这盐车是花大少的车？什么花大少、叶大少的？我就觉得这儿凉快，凉快凉快怎么了？哼，铁头师傅不在。铁头师傅在，非揍扁那小子不可。没错，铁头，铁头是谁啊？铁头是我们的人，会功夫，上次打死一头牛的。对，别跟他废话，揍这小子，出事我顶着。你是什么人？老子是把头。哼，怪不得说话狗仗人势。你敢骂人？我骂你怎么了？伙计们，揍这小子！走。哎呀，这值不值钱？值钱，值钱，值钱！你不早说！哎呀，娘的！别跑，快跑！打呀，打呀！你们几个狗东西，仗势欺人啊！几个人打我一个，想打死我呀？咱们看谁打死谁！你们看看这几个穷孩子啊，帮你们推那么陡的一个坡，一个车给三文钱，你们太不是东西了啊！我们也是穷人，有种你找花大少去。花大少我自然会找，但是今天你们几个惹了我，我先找你们。哎呀，再让你惹我。别动。好，这么多的钱，罚了不打，打了不罚。有你五个，你五个，还有我呢。我认打，我认打呀。晚了，分完了。少爷，不好了，咱家的盐车让人给拦了。什么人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拦本少爷的车？小弟也不认识，以前没见过，高高的，胖胖的，一身蛮劲儿。高高的，胖胖的，会是谁呢？又是他，去，快去叫铁头收拾他。是。兔崽子在哪儿？就在前面，我非砸死他不可。哥，他们叫人来了。谁啊？好像是铁头。铁头？哼，他要敢来，我把他打死。他是铁头，我是钢头，只不过大铁要想个好日子。
哎，今天先饶了他。你怕了吧？我怕他，我是怕真把他打死了，我娘又要说我打不死他。哎，咱有茅房。我带你去，走。站住！害怕我？你放开我！哎呀，我又不认识道，待会儿跑丢了可怎么办？跑得了，可是跑不了命。怎么把你收拾你？收拾我？咱还不知道谁收拾谁呢。那你跑什么呀？哎呀，我跑是因为我今天跑了那么多的道，上了那么多坡，推了那么多盐车，哪有劲儿再跟他们打呀？你这个傻小子，快趴下！孙子，滚出来！我看见你了，赶快出来，别在里面装蒜！出来！你听见了吗？他让俺孙子出来，咱俩不是孙子，所以说不出来。怕了吧？啊！看把你给吓的！你怎么老挡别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？我怕过谁？铁头啊！哎，要说这铁头真够厉害的。一拳下去，那牛，死了。什么呀？我会像牛一样站在那儿啊？让他打，我打不过还跑不了。没那么容易吧？如果铁头真没本事的话，花大寿肯出800两养他一个月吗？一个月800两？嗯，800两算什么？当年俺爹当马明官总兵的时候，800两银子也就养条狗。嗯，吹吧你。我吹你知道就行了，干嘛说出来？哎，钱呢？在这儿，你放心吧，有你的份儿。哎，给我。我这钱有用，我养我娘。我也有娘啊。你娘你爹养啊？我爹不管他，我爹光赌钱。那咱俩换，我养你娘，你养我娘。不行，你娘太坏，还是我养我娘吧。出来，我看着你了。外面的情况怎么样？他们好像有所准备了。我就纳闷，咱们出京的消息怎么一下子就走漏了？天外有天哪，看来这次使命不太顺利啊。二叔，你就别想那么多了，要我倒好了，你什么时候逼毒啊？等我恢复点元气吧。韩兵长是天山派的独招，在千年雪山上修炼而成，一般人中了这一掌非得寒颤而死，亏我内力深厚尚不至于此。不过得让我安心的调养一段。二叔，你就安心调养吧，外面有什么事我去办。少爷，少爷，怎么了？摆平了吗？回少爷的话，那小子滑头，让他给跑了。跑了？跑了你怎么不追呀？少爷放心，跑了和尚跑不了庙，我已经打听清楚了，那大个子就住镇上。他娘的，这镇上还没有人敢和我作对的。去，快把他给我抓来，我看看他长了几个胆子。杀一儆百。区区小事，少爷放心，铁头手到擒来。去呀。是。开门，开门了。谁呀？快开门。来了来了。有急事呀。程咬金呢？咬金不在，干什么呀？干什么？你儿子好大的胆子，居然敢跟花大少的盐车过不去，我看他是吃了雄心豹胆不想活了。你胡说什么呀？我看你才不想活了呢。老太婆，一边待着。哎，干什么？这么闲着冲人家呀？啊，走走。出什么事了？哎，金莲，意境之中，人呢？你们干什么？嘿，这话我该问你，干什么的？你这人怎么说话的？小莲，我们住店的。住店的？哪儿来的？河南。来干什么？做生意。什么生意？药材生意。你们跟程咬金什么关系啊？什么关系？他开店我住店，你说什么关系？嘿，你火气还挺大的。哎，这位大爷啊，小孩子不会说话，如有什么得罪也是我管教不严。来来来，
请坐，请坐，喝杯茶，消消火。小莲上茶。这话还中听，走。老太婆，程咬金到底上哪儿去了？我哪知道他上哪儿去了？我说不在，你偏不信。他总得回来。那可说不准。那我就在这儿等着。哎，你可别在这儿等着，我儿子脾气不好，三句话不对头就动拳头，别把你给打坏了。他脾气不好，我脾气还不好呢。我叫铁头，我不怕打。小子们，给我搬张凳子。是是，我倒要看看他有多大本事。哎，你，哎呀，我有你这么个兄弟，算是倒了大霉。打架的时候不帮我，分钱你倒不少分。哎，亏了亏了。哼，人心不足，人心不足啊！啥叫人心不足啊？要不是我给你指条发财的道，你能立马暴富？哼，要不是我给你指条逃跑的道，你能逃得了铁头的魔掌？还亏了亏了，应该说亏的是我。为了你，我得罪多少朋友？你不感激我，反倒风言风语起来了。行了行了，跟你闹着玩的，切，还当真了？哎呀，你还不知道我老程说话，从来就没个准儿。你少来这套，打一巴掌给个枣，你伤了我的心了，我不理你了。哎，你还真跟我一般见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哎，来来，这个给你，给俩胆儿，打架的时候多个胆儿。真会做好人，自己不用的东西给我。什么自己不用？这好东西才给你，金的。多糊弄小孩！你看看。好，这是你给我的啊，现在是我的了、啊，我可以自己支配了。那当然。我现在用这两个金胆、啊、给你换20块钱，换不换？你想钱想疯了你！20块钱？你不说是金的吗？金的多贵啊！这么多金子换你20块钱还不划算？我是说我不和自家兄弟做生意，伤感情，多没意思啊！拿来，要不这样，咱找个当铺把它当了，当了钱咱们二姨天祖分了，怎么样？行，去当铺。走。瞧，前面就是当铺，我不方便进去，你自己进去吧。你才不方便，那我进去就方便。不是，一会儿你进去当这个铜胆的时候，人家一定会死命压价。你呢肯定一个劲儿的往上抬价，这一压一抬啊，肯定会吵起来，就打起来了。人家不认识你，可都认识我，你逃了我可就惨了。看你说的，我是那种惹是生非的人？惹是生非就惹是生非呗，反正开当铺的也不是什么好人啊。哎，是不是花大少开的？除了他还有谁啊？好啊，又是他，我惹惹他。哎，可别可别，咱们当不了了，留着玩，可别打不着狐狸惹一身骚。惹一身骚？嗯，我不会打不骚的狐狸。哎，等着我啊！当，拿上来。哼，破铜胆一副，当5文钱。哎哎哎，什么破铜胆？5文钱？你看看，金的，还破铜胆？你当不当？不当，拿走。拿走就拿走。不对吧，我给你的时候是金的，现在走成了破黄铜了啊，而且是个破铜胆，你让我拿走怎么拿走？嘿，我这开了10几年的当铺，还真没见过你这样的主啊。你在无理取闹，这儿没你好果子吃。以后打听打听这儿谁开的当铺。花大少怎么了？他开的当铺就可以讹人啊？我早就看出你们这个地方不地道啊，柜台这么高，明摆是想在里面掉包。好啊你，我就不信这个邪了。我刚一眨眼的功夫，鸭子变成鸡了，有他们这样的吗？你可别胡来啊！你想干什么？我胡来？胡来！你下去！来人了！来人了！我的包！去你娘的！有人砸当铺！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哥！啊？怎么了？哥！你啊？还不快走，等我会儿。打不死你，快走啊！你给我等着，走啊！好小子，给我等着。嗯，哎呀，你别拉我，气死我了。行了，我踹死你个死老头。咬金哥，快，怎么是你？
你是不是劫了花大少的盐车了？啊，他们家的打手带了一帮人在你们家院子里等你呢。什么？好你个花大少，竟敢打到我家里去了，太不讲江湖道义了。等回去我好好收拾他。哎呀，别说那么多了，你快去看看吧。啊，谢谢你小翠，要不然我把力气都花到他们身上了，多不值啊。哦，对了，这是两个祖传的铜胆，或许花一的送给你爹。哦，我爹不玩这个，你快想想办法吧。没事，有你在我心里有底。跟我有什么相干？你不是专程给我送信儿的吗？不，我只是顺路。顺路我也谢谢你，谁让你有这份心呢？哥，我去准备石灰和辣椒水。快去啊。哦，啊，回来。好小子，用这种下三滥的方法对付别人啊，让人听见笑掉大牙。人家也是一片好心啊。好心有你这么好心的吗？好心当了驴肝肺。嘿，妈，我先走了，你要小心啊。哦，哎，小翠你慢点走。哎，慢点。快，石灰辣椒水。你不怕人家笑掉你大牙吗？哎呀，笑掉大牙总比丢命强。快去，我在前面胡同等你。拿钱。小小年纪这么财迷，要不算命的怎么说我长大能当阔佬呢？啊，行行，给你，快走吧。算命，算命的肯定是个瞎子。哥，哥，哥，哎呀，小伙怎么才来？给，来，我闻闻。啊，走。嘿，还是有身份的人呢，竟是下三滥的打家招。他们人多，要是单打独斗，老子才不怕他们呢。想当年我在马明关的时候，我独臂神打独老师，胡打乱打胡老师，江南一枝花花老师。别呸！听这些名号就不是什么高手，混饭吃的。他们身上的功夫那可叫了得。那你怎么让我给打了呢？你野路子偷袭呗。像我们学的那是名门正派功夫，只能在大城市里用。像你们这破斑鸠集也就流行下三滥的功夫。呸！这石灰包，这辣椒水，我们十年前就不用了。十年前有你吗？小样儿。呸！呸什么呸？吃饭了。哎呦，你是什么人呐？啊，我看你是走错门了吧。啊，我不认识你啊。你快走吧，快走吧，快走啊。站住。叫谁？鬼才叫你呢，快走啊你。站住。嗯，别给我装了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就是程咬金。我就是程咬金，怎么样？哎呀，怎么样？我要你命。哎，娘，你给我拿着。哎呀，不行，我跟他们拼了。哎呀，什么拼？什么拼呢？你们这些人太不讲理了，随便要人性命，天下还有王法吗？要我们不动手也行，叫你儿子赶快认个错，从今以后别再找花大少的麻烦。儿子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要不先给他们道个歉。听见没有？赶快道个歉，认个错。啊！爹，爹，出事了。嘿，翠儿啊！啊，出什么事了？来了一伙人，冲到程家找咬金哥闹事，你快去看看吧。我不去，我不去。爹。爹，我以为出了什么事儿了。爹，那你跟我说说为什么不去啊？傻丫头，这年头啊，多一事儿不如少一事儿。你怎么这样啊？大家都是街坊邻居的，你真不去帮忙啊？好，你不去，我去。哎，翠儿啊，你上哪儿去啊？这傻丫头，小子，赖是赖不过去了，要么认错，要挨揍。那我两样都不干呢，给我打！哎，干什么干什么？娘，你别管。话语之下，你们有没有王法呀？你给我闪开！哎呀，别碰我娘！要碰我娘一指头，我要你的命！好啊，你先要我的命，要你的命，别脏了我的手！哎，把我娘放开，听见没有？娘，你对付他们俩，我对付他。哎呀，我操！上！哎呀！娘的好儿子，啊！
儿啊，真是娘的好儿子，给我长脸了。娘，收拾他们几个，对了，少菜一碟。娘这只鞋呀，也助你一臂之力哦。娘鞋，娘的鞋肯定臭，把铁头给熏晕过去了。胡说，娘这鞋是新的。小翠，你啥时候来的？来了一会儿了。啊，我刚才打铁头的时候，你看见了吧？嗯。儿啊，你的功夫啥时候长的？娘，我天天练，功夫能不长吗？吹牛的功夫也见长。哎，吹牛也是功夫，气功。啊，你们该吃饭了吧？我给你们做饭去啊。少爷，少爷，怎么这副熊样？胳膊折了？杜让程咬金害的。程咬金？这么说，拦我言车的那个大个子是程咬金？是，就是他。他把你胳膊打折了？他使诈呀，我当时都把他摁在地上了。可最终失败的是你，你为什么不使诈？当时我的头突然一晕，我的伙计说是被程咬金他娘用鞋砸了一下。他娘的鞋能把你的头打晕？你不是铁头吗？我也不知道怎么搞的。你可以走了。小诸葛在，账房给他弄点银子，让他回去养伤，伤养好了再来见我。大少爷叫你到账房里200两银子，还不谢谢大少爷？谢谢，谢谢少爷。去去去去，出去。好，走。出手就是200两，你可真够大方的。等他伤养好以后，他的命就是少爷的了。200两银子可买不了一条命啊。哼，你倒挺会算计啊。跟少爷您学的。我有那么蔫坏吗？嗯，少爷是有钱人呐，有钱人不用蔫坏呀。哼，那你这个蔫坏人，你告诉我，程咬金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连铁头都打不过。他使下三滥的招，我们不惜用啊。那咱们也用，去给我安排人，黑着他。爷，吃牛肉吧。你吃，你吃。嗯，来来，三弟，哎，小哥。你就是把铁头打了的程大好汉吧？你也认识我？嘿，全镇的都传开了，说有个叫程咬金的好汉把花大少的盐车给挡了，还把铁头打了，说一腿下去一下子断了铁头的两只胳膊两条腿呢。少菜一点，少菜一点。哎，程爷啊，你是怎样一脚踢断他的两只胳膊两条腿的？飞腿，连环鸳鸯腿。哦，程爷，我们也想见识见识你那连环鸳鸯腿。哎，算了，这飞腿要是飞起来，你们俩在旁边那都得死。算了算了，今后再说吧，我刹不住车。哎，我告诉你，今后谁要欺负你们，就找我程咬金，我老程准叫那个欺负你的人吃不了兜着走。哦，谢谢程爷。好好好，多少钱？啊，算了算了。哎，那哪行，小莲姐姐，看什么看，想吃牛肉不给钱，你快成发大少了吗？啊，赵琴，甭找了，挂在账上，今后再说吧。哦，好，谢谢爷啊，谢谢谢谢谢谢。程爷慢走啊。这才是汉大英雄。对，大英雄，真的大英雄。哎哎，您买点花生吧。啊，我看看。哎哎，这不行，你来这干嘛？这菜也不新鲜，今后再说吧。哎，好好好。哎，你好，哎，这是我小兄弟，长得帅吧？对对对，拿着。哎，您来点，您看看这菜吧。啊，哎，您瞧瞧，鲜的这个。行，多少钱？哎，不要钱。那哪行？来，小雷给钱。哎呀，不要钱嘛。哎，甭找了，今后再说吧。再见啊。再见。咱们刚做了这么点事，老百姓就对咱这么热情。买半斤给一斤的钱，他们不喜欢你才怪。又是钱，钱能买了老百姓的实诚吗？那你不吹吧，别吹爆了就行。你要不捅，永远爆不了。哥，哥，不好了，有人要暗算你。谁要暗算我？严把式。严把式？嗯。你咋知道？我刚从巷子过来的时候，听严把式在那嘀咕，他们要暗算你。他们一共有3个人，一个撒石灰，一个泼辣椒水，还有一个大闷棍的。我这不赶紧给你报信来了。
好兄弟，你就算立了头功吧。哎，我去收拾他们。要不要我帮你？哎呀，收拾几个烂毛贼的事儿还用得着你？我去了。过来过来，先扬石灰，后撒辣椒水。好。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啊，像我这样的好汉，我什么时候赖过别人账？但是尿怎么泼的？哎，等等我，老林，老林，怎么样？收拾了。那三个小毛贼让我收拾的滋哇乱叫。又吹牛，小心把天吹破了。我真没吹牛，一共三个毛贼。娘，哎，三个毛贼让我收拾了。啊，一个是扔石灰棒。第二个准备泼辣椒水，第三个拿着大棒子想打我，我一看事情不妙，我准备好了，我上去啪一脚，一下把这石灰棒给踢飞了，这个人一下就倒在第二个准备泼辣椒水的人身上，这个辣椒水不偏不斜，正好泼在拿大棒的人身上，这三个毛贼一下全让我给收拾了。娘，我厉害不？哎，厉害，真厉害啊！我儿啊，不愧是娘的孩子，哎，有其娘啊，必有其子。娘，你也这么打过人？那当然了，想当年我跟那狐狸精斗的时候，狐狸精啊，就是咬金他爹的小妾。哦，我晓得，他惹火了我了，我呢左手揪住他的头发，右手呢啪啪啪啪一顿臭揍，揍得他是万紫千红，天昏地暗。我的腿啊还在下面，扫过来扫过去，扫过来扫过去，扫得他人仰马翻。娘，这啥时候的事儿？哎呀，那时候你还在吃奶呢。怪不得呢，我说我不知道，我只见过我爹这么打过你。胡说，你怎么跟你爹一个毛病？胡说八道，你这小子。真的，老连你不相信，你看我娘没有后槽牙了，都是我爹打的。好了好了，滚吧滚吧，滚吧，走吧走吧。这个程咬金我们低估他了，好像不是我们认识的那个大个子。他是粗中有细啊，这五十三兄弟扔石灰撒辣椒水打棒子从来没失过手啊，这程咬金居然能逃过迎面的袭击，而且移形换影，不知道用的什么办法抢了吴老二的石灰包，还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让吴老三的辣椒水泼了吴老大，这一切都在一眨眼的功夫啊，一气呵成，可真是罕见的高手。想不到这斑鸠集居然会有这样的高手。
奇怪。放心，饶不了他。这边。哎呀，小脾气，老在家里待着都烦了吧？嗯，还是出来吃吧啊。哎，老搓我手干嘛？啊？不，我想尿尿。哎呀，想尿就尿吧。我尿不出来。尿不出来就憋着，回去再尿。哎，骑在人头上的滋味是不是特别舒服？啊？那还想尿尿？你是程大英雄吗？啊？什么事儿？哥，这，走，咱们找个小饭店去说好吗？什么事儿？你说吧。哎呀，这说出来丢人了。花大少他，花大少，花大少怎么了？哎呀，这说出来丢人了。花大少他，他抢了我老婆。什么？他抢了你老婆？嗯。怎么回事？走，咱们找个小饭店去说好吗？好吧，你等等，小弟弟，你赶快回去尿尿，记住啊，别给我惹事儿。走走。程大英雄，喝酒。哎，待会儿再喝。你说。哎，程大英雄，来喝酒啊！你看你，我让你说嘛。哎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像个大男人似的，有话就说嘛。啊，程大英雄，先喝酒再说啊。你看你，我让你说嘛。花大少怎么抢了你老婆？我是外乡人啊，我老婆呢，跟我一起来做生意卖豆腐。这花大少他看中了我老婆，他百般调戏呀、啊，他娘的！后来呢？后来，花大少他就来到了我家，非逼着我老婆给他送蒙汗药，然后他喝了，他就晕了，小诸葛和铁头就进来了。就揪起他打了起来，谁让他得罪了花大少？程咬金，你打折了我的胳膊，今天砸烂你的蹄子。嘿，大娘，哎，了不得了啊！咬金哥他被花大少的人打了，正在街上失踪呢。啊，快快快！哎，怎么样，都看见了吧？这就是和我作对的下场。还敢拦我的盐车，还打我的铁头，你吃了雄心豹子胆了你？不给你点厉害看看，你不知道马王爷几只眼？哼，反了你了！哼，哎呦，看见了吧？都看见了吧？这就是跟我们作对的下场。过来，都看看。哥，金哥，儿啊，哥，哥，要金，醒醒，要金，醒醒啊！娘，哎，小翠儿，啊，小鼻涕，哎，我没事儿。哎呀，把人打成这样，这还有天理吗？娘，哎，等我好了以后，我绝饶不了他们。姚金哥，小翠儿，他们用蒙汗药蒙我，狗日的花大少算不了英雄好汉，他不算好汉。姚金怎么了？让花大少打了。童哥，我没事啊！你干什么你？没事吧？不行！没事没事，只是脱臼，我能治好他。没事，二叔要给他治伤，咱们先出去吧。哎，童哥，你轻点啊！我说童哥，你行吗？忍住啊！啊，我不怕。姚金呐，你怎么了？大娘，你放心，我二叔在给他接骨呢。哦，你二叔他行吗？不是二把刀吧？你放心，我二叔要是不行的话，这个搬救机就没行的了。哦，哎，姚金呐，你二叔不是二把刀，忍着点啊。二叔，哎呦，哎呦。
没声了。放心吧，不会有事的。他二叔怎么样了？不碍事，睡一会儿就好了。儿啊，儿啊，怎么样啊？儿啊，睡了。走走走，咱们走吧。哎，小翠呀、啊，这程咬金怎么了？又吵又闹的。咬金哥，他让花大少给打了。啊？那花大少他也敢惹？他那不是找残废的吗？哎，你怎么说风凉话呀？是那个花大少，他太欺负人了。哎，咱不惹他不就得了吗？那如果他惹你了呢？哎，好好的他惹我干什么？笑话。哼哼。这次把程咬金教训了一顿，以后斑鸠集就没人跟我们作对了。咱们打也打了，示众也示众了，他的脸也丢光了，咱们的气也出了，高兴，真他娘的高兴、嗯、来喝一杯。西子、啊、来一袋。我只拿了骗程咬金喝酒的钱，没拿唱堂会的钱。哼，大爷我有钱，你说要多少吧。你这个骗子。你可以侮辱我，但不可以侮辱我的行当。我是唱戏的，可我是凭本事吃饭的，我不是骗子。那和骗子有什么区别？不唱拉倒，走吧走吧走吧。什么东西，来喝酒。啊，喝啊。小鼻涕啊，怎么哭了？你被花大少的人打得这么惨，我又不能帮你打架，我心里难受。别哭了啊，听话。男人流血不流泪，大掉牙往肚里咽。我好想现在就长成你这么大个子，谁也不怕，谁要欺负我们我就找他拼命，这样就没有人敢欺负我爹我娘我姐还有大哥你。不要再哭了，听见没有？你要再哭，花大少就该笑了。咱不哭 啊！我不哭，我不哭、啊。可我忍不住，大哥，你真惨啊！别再哭了，不哭啊！好，大哥说不哭就不哭。好孩子。客官，这可是好言，不用念。我怎么觉得这言有些硌手啊？这又不是绸缎，能不硌手吗？这言里掺了假啊。哎，这话可不能这么说，这可是花大少的言铺，买卖公平，童叟无欺呀、啊。哼，你这眼里掺了这么多石头，还算是公平交易？哎，我说客官，你是来买盐的还是来挑刺儿的？你爱买不买呀？行，称两斤吧。50个钱一斤。抢人呐，这么贵。再过几天，就是50个钱一斤，你也吃不到了。为什么？客官，你没听说吗？这东边闹响马，运盐的车过不来，这盐又要涨价了。这盐是官府的盐，乱涨价官府不管吗？我说客官，你是真不明白还是装糊涂？我真不明白。那我今天就给你长长见识。这不管谁当皇帝，这盐历来就是由朝廷经营，就凭盐引运盐，盐税都要上交朝廷。可是都交给朝廷了，那我们卖盐的不喝西北风了吗？这么说，你们卖的是私盐？客官，
这话可不能随便讲啊。